全全是不是林海死？要紧啊！你倒一粒目睭看到恁全全蒙海死，饭啊会当乱吃啦，话袂当乱讲啦。就是啊，莫名其妙走来遮讲什么笑话啊！ 这是不是你的细汉？你叫伊制造假车祸，搁找人，把阮妈还有吴全全抓走，是不是？这我细汉，我无熟悉。你搁伫啥？我伫手机内底找到伊甲曹凤的通话记录。曹凤，你也找伊哦？ 我大刚甲这么侪人在联络，你若是拢有代志，唔就拢算在我头顶啊！陈全秋，俺讲袂存在哪里上？嗯。那不是阮爸爸，我俩代志，我讲。啊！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改死，我改死啦！陈全是不是厉害死？ 我不是，就是你莫信，我嘛是清楚，许多行为你真是，我你不明。你放手！你要你拿多少命？你拿多少命？我给了你，多少命？要赔全全，你看到等下，给你这条小，我一定整你吐。 我跟全力的命，来这把成全，你莫走呢！这，太良心还回来，你若是真正甲因拼命，到时阵你去谁家，因妈是要安怎？你阿妈是要安怎？你阿妈是要安怎？你。 困过头，差一点仔都袂赴上全全去上钢琴课。全全，过圣诞节，阿妈来啊！ 我要去接我的后生，你唔免去接吧，因为你的后生已经死啊。你说讲啥？你听无是无？难道讲较大声的？恁后生全全已经死啊！你点去？我不准你安尼胡白讲，我真无胡白讲的。 你若是要接伊用的，四天了后你就接袂到伊啊！你搁敢讲？
我不准你去剧场外好心，我不准你去剧场外全缺。你今天拍你啊！哎呀，不是啊，你个色狼鬼！全全拢惊死啊！摕在上面要创啥？到浴室要用是无？兴华，干啥物兴华？想，尘归尘，土归土。告诉公你若是无要承认你后生惊死啊，那呢我较好心的，我来替你家己规账。你袂当安尼做，你干啥物兴华？你干啥物兴华？放手！你干啥物兴华？你袂当安尼做，全全，全全。哎呀！啊！你别让你走！怎么叫你？你别让你走，我全全！你别让你走，全全！你别搞丢啊！啊！你把你小孩喂全全！啊！我今晚要替你好生的吐烟，你敢跟上我？娟娟，娟娟，你别叫他妈妈来救你啊！娟娟，娟娟，娟娟，妈要来啊！来了，你是呀？你老家是我们种下。啊！你是这样啊？来了，小孩呀！我要放！娟娟，你是在干啥？你要被割！妈妈，小孩，我。你别想超过啊！我是看我阿芳小个安尼，我唔只好心替伊，把小明拢练好掉。后尾伊老早讲全全即嘛，还佫活掉的啊！你，别佫叫我，别佫叫我啦，别佫叫。啊！派查某传放真正足过分的，这拢是全全送来的小明的，你哪会当咧伤害我全全？我爱想办法，我爱想办法，以后也让全全快乐一点就伤心哎！妈妈，拜托你看清清好不？妈妈眼睛的是魔鬼，我没敢把你给分开呢，拜托你，拜。阿芳，不管你今麦是不是清醒，我希望你肯听我讲几句话。我知道你今麦心内一定足艰苦的，甚至想要逃避，无想要面对事实。我嘛甲你同款，我的心已经脆糊糊啊。不过，若是无得替全全讨回公道，我会更加艰苦。今仔日，我去找迄天甲阮妈阿哥全全吵走的人。我发现恐惊这件代志甲曹凤堂下面有关系。你拄只讲曹凤？嗯。我今日伫个朋友拄着，甲全全的相片拢摕阿婆啊，真正是一个歹查某。伊甲曹静。拢毋是啥物好人，所以我希望你能赶紧振作起来，甲我做伙，甲伤害全全的人拢抓起来，替全全报仇。啥事啊？莫阁饲啊！啥？我来外送你个早顿。
我家无点早顿，你送着所在啊？莫讲是啊，我就讲你送着所在，不是要送你人哦。你死！你快走！王亚芳，你还是我的好心，我今晚就要替你报仇啊！你是从啥？你去想一个办法把他关起来，啊，若无我真正会惊到不知要安怎才好。你搁敢讲，代志变成拢你家己母的啦。你敢听清楚，莫搁去抓伊，有时间就出什么代志，你家要负责任嘛。我就是要讲全全死啊！全全死啊！你搞啥物？咱只能讲，这件代志跟曹凤仪他们也绝对有关系。你就继续陪伊演这出小戏，只要他找到证据，就应该抓起来替全全报仇啊！你怕是变哪种？这件代志千万不能让人发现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把他抓到。若是有任何的状况，随时跟我联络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拜一至拜五暗时八点，一家团圆，万事一冷气。